是不会打博士。其实我个人感觉最主要的就是思路啊，打博士你有时候六不动很正常啊，然后我们起来的时机还有一个防止三连的时机也是非常的关键，特别像这种永眠这张地图还有唐人街啊，像这种中间这台电机的话你前面啊修不了，后面的话你要修这台一定要注意，因为它基本上是控场或者是市场来替代这电机啊。还有一个就是说我们第六其实非常非常关键啊，就你要尽可能六九一点，然后的话不要干扰队友的遗产机，然后我们后面死的话不要死在中场，就跟上椅子是一样的，倒地的话倒角落里面去啊。一个是你摸起来，还有一个就是自摸，一般来讲的话是让别人摸起来，然后的话最后一波再自摸，这样的话时间是最大化。当然的话具体情况具体分析啊，只是说这样一个思路。然后这一把的话我们看一下，我们前面的话不要干扰电机，后面的话学习一下这个博士控差下体都没有了。墓地有人休息吗？没有人休息。这个博士是不是有点呆呀？我去，看出来了，确实有点呆。哎，球不够了，刚。啊，墓地没有修机，三台应该有了，140秒。去，干扰电机，中间这台赶紧给它开了啊，不然很墨迹。平台中间，来找我往独洞拉，拉对角再拉，再拉。另外有小可爱想跟主编厉害的话，也可以开下方课程，里面有单球甚至在所有监管的一个细致教学哦。走了，想走中间电机，看到没有，中间最后一台遗产机要卡，要干扰啊，杀我不给他任何机会，他很难受的，你这最好再拨个血。来救人，牛仔开心机宙斯，这把这个阵容玩牛仔，他是玩博士想针对这个阵容吗？我们再过去偷鸡，你走我就偷，拖到这个牛仔，但是牛仔没有自摸，赶回到过来找我们了，我们墙开了。但是我撑不了多久，我操，差别死了，来摸我一下，有人吗？咋又丢球过来了？其实宙斯来，其实宙斯会好一点，但宙斯不在，宙斯没倒过，他知道来走，哎，牛仔撑一下。抬走了，可以，快丢球丢球丢球过来，丢球过来，可以啊，等就宙斯啊，可以漂亮，双台被他用喇叭拉黑了。